不能打鼾呢？在我手上呢，这个就是 Acron 的 Bridge Shoes。Acron 的 Bridge Shoes 的话，在市场上也是有好的跟普通的。如果是说用到一些不好的产品的话，就像这样子。不懂呢，时长肉嘞，这个好像不能打鼾呢。然后这个是180%真正原装的，看看。这个原装的话呢是非常足料的，不只是它足料，它的外观整个都不一样。你看它的那个纹，一个比较亮，一个比较暗，还有它的 socket。还有一个重点的东西就是说，原装的它是Fujikoki的，然后在这里有它的Fujikoki的 logo。这个是便宜的没有 logo 的。